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：牛鼻毋牵，牵牛耳。牛上敏感的所在是鼻仔，所以鼻仔拢需要更鼻才牵会行。牵牛若毋知影通牵牛鼻，要去扭伊块牛耳，是扭袂振动的。伊的意思是，有的人做代志是用骹头去想的。拢了甲大空细里，嘛是了无啥物所在得上。有的人是连铺骹床，嘛会去铺着大腿，互人踢一个空骹翘。即句话是咧形容做代志无法度掠着重点，就亲像牵牛爱牵牛鼻，毋是扭牛耳。若无牛毋若牵袂行，阁有可能去互牛角拄着伤，实在是白了工。以上。感谢收听。